祝那各位弟兄姊妹平安，然后各位朋友平安。欢迎大家来到浩然这个信仰与人生频道。那么呢，我现在呢是给大家讲一个系列哈，就是圣经到底讲的什么。那么前面呢已经讲了七讲，把我们再简单的把这七讲的内容给大家回顾一下哈。一个是树立有神和神造世界的世界观，第二呢是认识人的本源和特质，第三呢是理解神赋予人的权利，第四呢人应当对神的大爱创造赋权给予应有的回应，给报答，第五明白婚姻的起源、家庭和婚姻制度，然后呢第六呢是婚姻是由神赐给夫妻双方的，是神啊，人与神所立的约，也是神与人所立的约。那么第七呢，是认识人和人类的本质和属性。我现在呢，给大家讲这个第八讲啊。第八讲呢是什么呢？人的罪是人和人类社会一切问题的总根源。这个呢是这个圣经它教导我们的一个最核心的内容，而这个内容呢是也是整个圣经的一个主线，而这个主线呢是从圣经整本圣经领悟出来的。圣经并没有一处这么直截了当的这么说。OK， 那怎么这么说呢？我们说啊，他这意思是说什么呢？这个都是人内在的罪呢，不仅腐蚀破坏了神与人本来合一的关系，也让人败坏堕落 ，OK， 进入死亡状态。他说这个意思。那我把这个内容啊，再给大家这个做一些概述哈 ，OK， 那个你看看我们一个人啊出了问题以后，我们首先想的什么呢？是这个时候啊，我特别倒霉啊，然后谁对我不利啊？你看过去的时候，中国发生了文化大革命，然后就是说，你看这中国这一代青年给这个十年啊，文国浩劫，然后就给耽误了，是吧？是找这个外因，是吧？那么我们这个等这个自己的时候，这个有时候不顺利的时候，我们就说倒霉，是什么意思啊？就是说，不走运气了，然后这个时候正好赶上了哈。然后有人这炒股票呢，结果买了股票以后，第二天哗啦，公司给倒闭了，是不是？他就是倒霉，是不是？那是从外面找人。那么我们有的时候呢，有一部分人呢，就是有这个反思的能力，对不对？这个事儿，这个这么长时间来回顾一下我自己的人生，那么我会发现呢，我是不是我的性格呀，或者是我的某些问题啊，这个懒惰啊，或者是其他方面呢，导致我这种情况呢 ？OK， 那兄弟几个，然后呢，有的这个就是非常出类拔萃 ，OK， 也很成功，对吧？然后呢，对家里贡献也挺大。那有的呢，就出现大问题了 ，OK。那么这个，你比如说现在这个美国这个总统正在竞选啊，那就这个有这个民主党的候选人拜登家 ，OK。那么他那个老大儿子呢，是非常不错的律师。OK， 那么同样这个弟弟呢，就酗酒、吸毒，来，那么在这个大选的时候，把这些丑闻都暴露出来，是吧？那么我想着对这个美国对他们这个大选非常不利啊，再一个对美国是一个很大的伤害，是吧？就是这种情况。那么在这个以色列这个历史上，也有像这个最有名的大卫王，是吧？他也是神所喜爱的王。可是呢，他犯了奸淫，是吧？犯了奸淫以后，还那个为了掩盖自己的错误，借刀杀人，是吧？所以呢，他这个就是我们看到呢，是从这个人的罪性上哈。那么以色列人呢，他们有一个习惯 ，OK， 然后他们非常这个在这个圣经上注重反省。你看那个以色列人啊，他会被掳到巴比伦呢，是吧？又被波斯帝国然后这个占领他们呢，然后又被罗马国帝国统治啊，对，他们的很长时间里呢，他们的国家就亡了，然后自己就流落到世界各地。他们找的什么原因啊？
他说呢，是我们悖逆神犯了罪。OK，那么从我们中国人华人文化来讲，说这个跟他不相干呢，是吧？是吧？这个就是，哎，对。但是以色列人认为就是他们这个犯了罪造成的，right？犯了罪造成。那么呢，我想告诉你这个呢，什么呢？就是说，在圣经里，这个是在圣经啊，它到底告诉我们什么呢？它要告诉我们，对不对？人的罪是人和人类社会一切问题的总根源，哎，这不是我们的眼睛从表面上看，也不是我们从理性上分析，OK。那么，如果你深入探讨这个问题的话，你就会发现啊，所有的问题的产生都给人自身内在的缺陷有关系，还有内在缺陷有关系，是吧？对吧？这个缺陷呢？可能就是我们最大的一个问题是什么呢？是我们自己骄傲，不能谦卑在神的面前，OK，对吧？有时候是洋洋自得，是不是？对吧？还有的时候呢，是因为我们的自己的懒惰，那么本来这个事情呢，如果你很勤奋的话，即便是出了错误，还可以有机会去纠正，OK。那么呢，如果你懒惰的话，那这个就没时间纠正，会一这个就是一错就是错就错下去了，对吧？那懒惰的事儿，所以呢，就是这个就是说这个人类这个罪性，有神你不认识神，那即在这个圣经里，他特别强调一句话，是吧？在这个箴言9章10节哈，他说呢，敬畏耶和华是智慧的开端，认识至圣者就是聪明。哎，这句话呢，如果是刚开始让你说这话呢，你觉着摸不着头脑，OK？怎么敬畏耶和华是智慧的开端呢？我有智慧的话，我就在生活中积累，然后我知道这个事儿怎么办，我办得更快，办得更好，对不对？我别人办不成的事情，我能办成，这不是有智慧吗？对不对？我能力挽狂澜吗？但是在犹太人在这个圣经里，就是说，你一定要对神有敬畏之心的时候，你才有真智慧。对不对？如果你对神都没有敬畏啊，你是自我中心的，然后呢，胡作非为，然后做人没有底线，迟早会出问题的，对不对？所以对神的敬畏之心，对上天的敬畏之心，是我们刚刚开始有智慧的时候，最起码最需要的东西，这是讲的，是吧？然后呢，你不仅是认识敬畏耶和华，而且是认识至圣者。哎，你和这位这个至圣者，这位耶和华，这位神啊，你接受没接受他？你认识不认识他？Right？那么呢，如果你真的和神把他的智慧，这位创造万物的神、大爱的神啊、怜悯的神、公义的神、和平的神，说如果你和他建立了关系，你真的和他有密切的联系，OK？他也把你当成朋友了，是吧？那么这个时候你真的是就聪明起来了，所以这里什么呢？是吧？人类的罪性啊，就是导致我们呢，就是不能认识这个神啊，然后呢，就是自我中心，然后骄傲、贪婪、好饮。你想一想啊，这些事情是不是你导致你个人生活、家庭、婚姻各方面出问题的这个根源啊？你有问题的时候，对方你总说是对方的错，然后自己无理搅三分，然后没了本来不吵的事儿，你吵起来了。那么顶着吵，吵得越多的时候，这个家庭就破裂了，就坏了，是吧？那么在单位里也是这样，小不忍则乱大谋。如果你能够忍让，OK，少说几句，那么你的工作还可以做得不错，相互这个可以保守你的工作。但是，一吵一争，最后解聘的时候先解聘你。往往晋升的时候轮不着你了，是不是啊？对不对？那么呢，这个遇到问题的时候，把锅摔到对方，你看现在这个新冠疫情爆发以后，马上就是这个稍微回过头来，就把这个锅甩给美军了，OK，是不是啊？对不对？是不是啊？就是从这个美国找原因啊，从法国找原因啊，从意大利找原因，就是不找自己，对不对？那么你看到这个情况啊？所以这个是，这是这个啊，人的罪是人类社会一切问题的总根源
啊，这些问题可以让你的家庭解体，可以让你这个社会腐败，啊，你看看这个贪腐，啊，真的是严重的不得了，不光是自己国家贪腐，哎，把这个交往的其他的国家也拉下水，啊，对不对？你看看这个现在美国这个总统选举选不下去了，因为贪腐的问题啊，腐败的问题，最后是拉下水了，对吧？对吧？所以这种情况啊，在圣经里啊，他这个在这个创世纪啊第六章第五节，他是这么说的 ，OK， 他说耶和华见人在地上罪恶很大，终日所思想的尽是恶 ，OK， 然后说呢，啊，怎么恶劲的，对不对？啊，他们就是说，他们说啊，来吧，我们要建造一座城和一个塔，啊，这个塔顶呢是通天的，啊，要宣扬我们的名，免得我们分散到全地去，对吧？所以呢，这个人呢就是骄傲啊，然后贪婪啊，神造了，按照神的形象和样式造了他们了，啊，也给他们吃的，给他们用的，什么都不缺啊，非常幸福的，对不对？然后就开始宣扬自己的名，啊，不是宣扬人的，是神的名，是吧？那么呢，对吧？所以这个问题呢，真的是成为了啊，我们啊这个社会所有的问题的总根源。如果说我们人能够啊没有这个罪，然后呢比较完美，是吧？那么或者是我们的罪真的被赦免了，我们并且能够这个按照神的教导去行去做，那么我们的罪呢，在很大程度上就被遮盖了 ，OK。就被洗净了啊！现在这个，有人呢就这么说哈，这个，近2000年的这个使人类文明就是基督教文明 ，OK， 西方文明的根啊，这个基础啊，基督教是西方文明的根基础。那么基督教讲什么呢？也就是我们圣经到底它要讲什么呢 ？OK， 你要认识到自己的人是罪啊，认识到这个罪，自己是罪人。人自己的罪，还有人类社会啊，这一切问题的罪啊，就是这个总根源啊。现在要医治我们每一个人、每一个家庭、我们社区，还有整个的国家和民族啊。不管你再发达也好啊，你再有科学技术也好，最终的你要找到这个罪上。如果不认识这一条 ，OK， 发展再先进的武器，最后很可能也是自我毁灭啊，自我毁灭。现在这个。啊，有的国家就是在这个自我毁灭的道路上越走越远啊，越走越远，刹不住车，是不是？对，仔细想一想，对吧？这些真的是我们一切问题的总根源，根上在哪里啊？如果这个根上的问题不解决，那么后面的问题不好解决。那一定要反思这个问题啊，反思这个问题。我也时常在想这个问题啊，为这个问题的祷告，挖空心思哈。那如何把这个病根给除掉？那么在最近这一两年当中，特别是个疫情以来啊，然后对这个给比较深入思考，也有不少的这个这方面的收获哈、啊。对，满心感恩的。好吧，好。那么现在呢，那么今天呢，就把这个人的罪和人的罪是人和人类社会呢一切问题的总根源呢，那就给大家分享这么多，好不好？愿神这个保守看护，祝福。好，我们一起做个祷告。亲爱的巴父，你造了人，并且按照你的形象和样式来造人，而人在伊甸园里犯了罪，这个罪呢就传递给每个人，不仅是这个原罪，而且在我们啊这个人天生下来，在肉体上都有这个骄傲的基因，贪婪的基因。啊，嫉妒，然后好饮，然后各种各样的，特别是有神，我们不认识神，我们不承认神的存在，也不想这个特别自私啊，然后这个导致一系列的问题，这个影响到我们人圣洁的生活，家庭的和睦，然后社会的和谐，以及国家和国家之间啊相互的友好的，然后正常的相处。所以求神这个让我们人和人类社会啊人都能够认识到这个问题，知道这个罪是一切问题的总根源，求神啊把这个病的根啊给我们拔除，也求神我们能够认识神的独生子，也通过信靠他
啊，知道他已经为我们的罪死在十字架上，跟随他，然后按照他的教导去做，让神啊，这个基督耶稣基督的宝血来遮盖我们的罪，来洗净我们的罪，让我们过一个圣洁的、少罪或无罪的生活。以上祷告，奉爱我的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